快，把你手里那杯蜂蜜水放下。你以为这是养生，其实这是在服毒，是在你的身体里养沼泽。很多台湾的朋友每天雷打不动，空腹喝一杯蜂蜜水，想着润肠通便，结果呢，痰永远咳不完，手脚永远冰冷，甚至半夜3点准时醒来。这不是巧合，这是你的身体拉响了阳气警报，是在告诉你，你的身体快没油了。对于我们这种生活在海岛湿热气候下的人来说，脾胃本来就容易虚寒，这时候再灌下一杯阴寒的蜂蜜水，无异于雪上加霜，它会让寒湿堆积变成湿毒，这时候让你的阳气衰退，把你仅剩的一点命门火彻底浇灭。难道蜂蜜真的不能喝了吗？别急，今天尼师要教你一招移花接木，中医讲究大道至简。其实只要在蜂蜜水里多加一勺厨房里不起眼的，它原本生痰的毒水瞬间就能变成救命的海洋汤，连喝3天就能把肺里的陈年老痰排得前干净净，让你的阳气蹭蹭往上升。这神秘的一勺到底是什么？为什么它能引发一场身体的生活方式革命？如果你想真正治本，想找回整体健康，请立刻订阅频道，让我们一起揭开这个能救你全家性命的秘密。第一章，为什么蜂蜜水喝错了就是毒药？各位乡亲，请大家先静下心来，听我说一句心里话。这句话可能便会打破你们自己10年来的认知，甚至会让你们觉得不可思议。但是为了你们的健康，为了你们的晚年能不受病痛折磨，我必须把尼师当年的教诲原原本本地告诉你们。你们手里那杯每天早上必喝的蜂蜜水，如果喝错了，它根本不是什么琼浆玉液，它是一杯生丝水，它是在你们原本就寒冷的身体里养了一片沼泽。为什么这么说呢？我们生活在台湾，大家看看窗外，台湾是什么样的地理环境？四面环海，一年四季湿气重得不得了。你们看看家里的墙壁，是不是到了梅雨季节，墙壁都会流汗，都会发霉？墙壁是水泥做的，尚且如此，何况我们是有血有肉的人呢？外面的环境湿气这么重，这就叫外湿。而我们身体里面，尤其是过了60岁的朋友们，你们的阳气已经不像年轻人那样旺盛了。中医讲命门火衰，你们肾脏里的那把火，那把能把水煮开的火，现在可能只剩下豆粒那么大一个点天了。这时候你们早上起床，空腹灌下一杯凉的黏黏腻腻的蜂蜜水。蜂蜜是什么属性？它是阴寒的，它是滋阴的。滋阴的意思就是它需要消耗大量的热能才能被身体气化利用。可是你们的命门火本来就微弱，这一杯阴寒的浓稠液体倒下去，那点小火苗根本烧不开它。烧不开的水在身体里叫什么？那不叫水，那叫饮，叫痰，叫湿毒。这杯没有被气化的蜂蜜水就会停在你们的胃里，停在你们的肠子里，慢慢发酵变质，最后变成了一滩死水。这就是为什么很多老人家越喝蜂蜜水，喉咙里的痰越多，而且那种痰往往不是黄痰，而是白色的泡沫一样的稀痰，或者是怎么吐都吐不干净的老痰。这就是寒湿，这就是身体发出的求救信号。你们以为喝蜂蜜能润肠通便，能解决便秘？没错，有些人的确拉出来了，但你们仔细看看，那拉出来的大便是不是不成形的？是不是像烂泥巴一样？这说明什么？这说明你的脾胃已经被这一杯阴寒的水泡得虚寒了。脾胃虚寒，运化无力，就像家里的除湿机坏了一样，水气排不出去，全部积在肚子里。对于我们台湾这个总是热气候下的中老年人来说，如果你们不懂得自己的体质，不懂得阳气的重要性，盲目的喝蜂蜜水排毒，那你们这不是在养生，这是在慢性自杀，
这是在亲手把自己的阳气一点一点的浇灭。所以，请记住尼斯的这句警告：把门关好，认真听，不要让这杯错误的蜂蜜水变成了索命的阴魂，让你们的身体变成了寒湿的温床，导致阳气衰退，最后百病丛生。第2章，自我检查，你的身体是不是正在发霉？刚刚我们讲了蜂蜜水喝错的危害，我知道现在很多朋友心里可能在犯嘀咕，心想：我都喝了这么多年了，难道我的身体真的出问题了吗？别急，不需要去医院排队挂号，也不需要做那些冷冰冰的仪器检查。中医讲究大道至简，尼斯教给我们一套最简单、最直观的自我检查方法。你们现在就可以对照一下，看看你们的身体是不是已经开始发霉了，是不是已经拉响了阳气警报。首先，请大家回想一下你们的睡眠时间，你们当中有没有人每天晚上睡得好好的，但是一到了半夜3点到5点这个时间段，就会莫名其妙的醒过来？有时候是因为咳嗽醒的，有时候是因为尿急，有时候就是单纯地睁开眼睛，然后再也睡不着了，只能眼睁睁等到天亮。这不是老人家的通病，也不是你老了绝少，这是身体在喊救命。在中医的子午流注里，半夜3点到5点是寅时，是肺经当令的时候。这个时候，全身的气血都要流注到肺部，进行深度的清理和分配。如果你在这个时间点准时醒来，说明什么？说明你的肺里面有东西挡住了。这个东西就是我们上节课说的，由冷饮、蜂蜜、水果累积下来的寒痰冷饮，气血流到这里，碰到这一堆冷冰冰的痰湿，过不去了，阳气受到冲击，人就被淡醒了。这就是身体在告诉你，主人啊，我的肺里面淹水了，快点帮我排水啊。如果你长期忽视这个信号，等到有一天你连3点钟都醒不过来了，那是因为你的阳气已经弱到连报警的力气都没有了，那时候就是真的危险了。第2个检查方法，请你们现在对着镜子，把舌头伸出来，看看你们的舌头边缘是不是有一圈像波浪一样的痕迹，那就是牙齿印。再看看舌头上面是不是铺住一层白白的厚厚的舌苔，就像上面涂了一层白面霜一样。如果这2个现象你都有，恭喜你，你的身体内部已经湿气重得像个桑拿房了。那个牙齿印是因为你的舌头胖大，充满了水分，被牙齿挤压出来的。这在中也叫脾虚湿盛，脾脏就是你身体里的除湿机。舌苔白厚，代表寒湿已经把你的阳气盖住了，这就是典型的湿毒淤积。第3个检查方法，观察你的大便。很多乡亲跟我抱怨说，大便很痛苦，不是便秘拉不出来，而是拉不干净，拉出来的大便不成条，像烂泥巴一样，而且最尴尬的是，总是粘在马桶壁上，冲水要冲2次才冲得掉，用纸擦了5、6张还是黏黏的。这个说明什么？说明你的肠胃里全是湿气，就像一块发霉的面包，湿气太重，大便才会黏腻。这不是消化不良，这是脾胃虚寒到了一定程度的表现。如果以上这3条你中了2条以上，那么请你务必警惕，这不是什么小毛病，这是你的身体在治未病阶段给你的最后通牒。如果不赶紧改变，如果不赶紧把阳气补回来，接下来等着你的就是各种慢性病、高血压、心脏病，甚至是肿瘤。因为因时则死，阳气若足，千年寿。第3章，西医的抗生素与中医的治本之道，发现了身体的问题。很多人第一反应是什么？是跑去医院找西医一开药，特别是那些长期咳嗽、喉咙有痰的老人家，去医院一检查，医生通常会说：“阿公啊，你这是慢性咽炎，你这是支气管发炎，甚至说是过敏。”然后呢，开什么药？抗生素、消炎药、止咳糖浆。这时候，一个巨大的误区就产生了，也是尼斯最痛心疾首的地方。
当你们听到发炎的炎字，这两个火字叠在一起，你们是不是就慌了？以为自己身体里有火，以为自己上火了，于是赶紧吃消炎药，喝凉茶，甚至觉得喝蜂蜜水是对的，因为蜂蜜能降火嘛。大错特错，这个简直是南辕北辙。西医一看到了那个红肿充血的现象，确实叫炎症，但在中医的眼里，对于我们这些阳虚湿盛的老年人来说，这种因为寒湿堆积久了，气血不通所产生的郁热，根本不是真正的火，这叫真寒假热。底子是冰冷的，寒湿是因为寒气逼在那里，出不去，气血摩擦产生的一点点虚火。如果你这时候用抗生素，抗生素是什么属性？是大苦大寒的东西，它的性质比冰水还要冷。你身体本来就是因为寒湿才化不开痰，现在你再吃更寒的抗生素下去，这就好比什么？好比一个人在冰天雪地里冻得发抖，皮肤都冻红了，看起来像红肿，结果你以为他热，你还给他浇一桶冰水，这叫冷水烫死猪，不死也得丢半条命。那个张伯伯为什么咳了3年不好，就是因为一直在消炎，越消炎身体越冷，身体越冷水越排不出去，水排不出去痰就越多，痰越多就越咳，这是一个要把人拖垮的死循环。这不但不能治病，还会导致气血凝滞，形成血瘀，最后把你的整体健康全部摧毁。中医讲究治本，什么是本？本就是你的阳气，就是你的环境。我们要想办法让身体里升起一轮红日，把这些沼泽里的水分蒸发掉，把这些阴霾驱散掉，而不是用冰块去镇压它。治病不治环境，那是庸医。我们身体里的那个霉菌、息肉、囊肿，就像是木头上的香菇，你把香菇割了，只要木头还是湿的，明天它又长出来一朵新的。所以我们现在要做的不是去杀菌，不是去止咳，而是要去改变身体潮湿阴冷的环境。我们要用热，用阳气去把那个寒冷的肺温暖起来，把那个罢工的脾胃唤醒，这才是真正的养生，这才是对待生命应有的态度。只有把这个根本的观念扭转过来，我们接下来要讲的方法才能真正救你的命，否则吃再多的灵丹妙药也是枉然。第4章揭秘心肝化阳的黄金救命方。说了这么多道理，现在到了最关键的时刻，也是大家最关心的问题。既然蜂蜜水不能单喝，既然抗生素不能乱吃，那我们到底该怎么办？难道就要把那几千块1罐的蜂蜜扔进垃圾桶吗？当然不是。尼斯教给我们一个千古神方，这个方子不花什么大钱，材料就在你们家的厨房里，在菜市场最不起眼的角落里，但是它能产生惊天动地的变化，能让你阳气蹭蹭往上升。这个神奇的搭档就是生姜，而且必须是老姜。中医里有一个最高明的化学反应，叫做辛甘化阳辛，就是辛辣的生姜，甘就是甘甜的蜂蜜，这2样东西碰到一起，奇迹就发生了。生姜是天地之间的至阳之物，它是植物界里的火神，它的辣味能发散，能行气，能把停滞的东西推动起来。而蜂蜜它的甜味能补，能缓，能守住那股气。当生姜的火遇到蜂蜜的水，蜂蜜锁住了生姜的燥性，不让热气一下子跑掉，而生姜破开了蜂蜜的黏腻，让那个死水一样的糖水瞬间变成了清灵的热气，直接冲开肺里的寒痰。这就是中医的大道至简。现在请大家拿出纸，笔记一下这个能救命的实操步骤，细节非常重要，做错一步，效果就是差之千里。第一步，选材，一定要去菜市场买那种老姜母，皮越皱越好，形状越凑越好，而且记住一个铁律，绝对不要去皮。中医讲皮走皮，肉走肉，姜皮是利水的，是专门帮你把皮肤下面的水气排出去的。
如果你把皮削了，你就少了一半的功力。第二步，制作姜子，把老姜洗干净，连皮带肉，用模泥器磨成泥，或者用果汁机打碎，然后拿一个干净的纱布把姜泥包起来，用力挤。我们要的是那个黄澄澄的浓缩的生姜原汁，这个原汁才是真正的液态货。第三步，黄金比例，这是尼斯的独家秘诀，口诀是2勺姜1勺蜜，拿加你喝汤的陶瓷汤匙，生姜原汁2汤匙，蜂蜜1汤匙，比例是2:1。为什么姜要比蜜多？因为我们要的是以辛散为主，以甘缓胃腑。如果蜂蜜太多，就把姜的火盖住了，推不动肺里的痰。第四步，冲泡，把姜汁和蜂蜜放在杯底，然后冲入温热水，水温控制在40到50度，搅拌均匀。这时候，这杯水的颜色应该是浑浊的淡黄色。喝下去的第一口，必须要感觉到喉咙有一个点阵辣，肚子里有一股热气烧起来的感觉，这才叫有效。第五步，喝的时间，这一点最重要。这一杯海洋汤必须绝对一定要在早晨空腹喝，最好是早上7点到9点晨时。胃经当令的时候，千万不要在晚上喝。古人说，晚上吃姜吃砒霜，虽然有点夸张，但晚上的气是收敛的，我们要睡觉。如果你这时候喝一杯这么辣的姜水，阳气全部跑出来，你会烦躁失眠，那是自找麻烦。这就是一场生活方式革命，把早起的一杯凉水换成这杯充满能量的姜蜜水，每天早上让这股热气唤醒你的五脏六腑，把体内的寒湿逼出去，这才是真正的治本之道。第5章，明眩反应，排毒过程中的好转信号。最后我要给大家打一支预防针，这非常重要。很多人听了我的话，回去高高兴兴的喝了这个姜蜜水，结果第2天跑来留言骂我，说你是骗人，我喝了你的方子，结果拉肚子拉得更厉害了，鼻涕流得像水龙头一样，甚至咳痰咳得更多了。这时候我要告诉大家，请你们放鞭炮庆祝，这在中医叫明眩反应，也叫好转反应。古书上说，若药不明眩，绝疾不抽，意思就是说，对于重病，对于陈年旧疾，如果吃下去没有剧烈的反应，那个病是不会好的。你们想想看，你们的肺里积了几十年的寒痰，你们的肠子里沾了几十年的宿便，现在阳气进去了，虽然他们打散，要把他们赶出来，他们能不反抗吗？他们要往哪里跑？往上走，就是流鼻涕、打喷嚏、咳痰。你会发现流出来的鼻涕是清水的，但是排寒咳出来的痰可能会变多，然后慢慢变少，那是化痰。往下走就是拉肚子、腹泻。但这个拉肚子跟吃坏肚子的拉肚子不一样，吃坏肚子拉完人很虚脚软，但是排寒的拉肚子拉完人很轻松，肚子很暖，而且那个大便通常是黑色的，巨臭无比。这就是在排毒哦，这是在把你身体里的阴霾，把你快要没油的身体里的杂质统统清出去，这是你们身体强大的治愈能力被唤醒的表现。所以只要拉完肚子不觉得累，反而觉得肚子暖暖的很舒服，只要咳完痰觉得呼吸顺畅了，请务必坚持。通常在第3天，这些剧烈的反应就会消失，你会发现痰没了，手脚开始暖了，晚上也能一觉睡到大天亮了。这时候你的阳气蹭蹭往上升，你的身体就完成了一次脱胎换骨的大扫除，这就是长寿的基石。各位乡亲，身体是自己的，命运掌握在自己手里，不要因为一点点反应就放弃，这是一场与寒湿的战斗，赢了你们就赢得了晚年的健康和尊严。从明天早上开始，去菜市场买一块老姜，给自己、给家人吊一杯真正的救命水吧，让阳气重新回到你们的身体里面，大家都能远离病痛，长命百岁。各位乡亲，讲了这么多，其实千言万语汇成一句话，
就是2个字：阳气。中医常说，阳气若足，千年寿。人活着就是活这一口阳气。到了我们这个年纪，45岁、60岁、70岁，你们会发现身边的朋友有的走得快，有的走得慢。走得快的人，往往是因为那一瞬间阳气绝了。当你们觉得身体快没油了，千万别再往肚子里灌阴寒的冷水，要记得给自己加把火。明天早上就是你们生活方式革命的开始，请务必去厨房，按照今天学到的方法，调一杯正确的姜蜜水，把肺里的寒痰清干净，把肚子里的冷水排出去，守住了阳气，你就守住了命。今天的这堂课，你们学到了什么？请在下方的留言区写下一句你们的感悟，或者写下这8个字：阳气十足，百病不侵，让我看到你们的决心。如果你觉得今天的内容对你有帮助，请不吝啬你的手指，帮我按个赞，分享给身边的老朋友，并且订阅我们的频道，让我们一起跟着尼斯的智慧，找回长，授予整体健康。祝大家晚年幸福，我们下期见。